Marabazanadi, Om Marabazanadi, Om Marabazanadi, Om Marabazanadi。顶礼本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愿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所则言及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下面我们继续讲那个释亲论释照的阿毗达摩俱舍论。这部论点呢，就是分那个造论之分和真实论义。然后现在呢，我们讲那个造论之分里面讲，现在是解释这个论名，就是我们前面不是讲那个对法论、对法藏吧，就是对法藏。对法藏的话呢，也就是说那个阿毗达摩俱舍论的意思。这个阿毗达摩俱舍论呢，我们大家都知道，这就是所谓的五部大论之一。因此在那个藏传佛教当中，不管是哪一个寺院当中，这个讲五部大论的这个学员呢，就是也是比较多的。在这个汉传佛教里面的话呢，真是那个讲五部大论的这样的这个道场呢，就是自古以来不见得非常多。这一点呢，就是我们可以这个不管是看这个古代的这个历史，或者是这个现在的这个状况来看的话呢，我想是这一点就是不是很困难的。作为这个佛教徒的话，是学习五部大论呢，非常重要。因为你只要这个学通五部大论的话呢，基本上这个佛教的显宗密宗的道理呢，就精通，就基本上这个精通。因此呢，如果我们没有通达五部大论的话呢，那么这个显宗的有些名言的法通达呢，就深义的法不一定通达；深义的法通达呢，就是名言的法不一定通达。因此呢，作为一个佛教徒，尤其是这个研究和精通这个佛法的人来讲，是五部大论就是非常重要。当然，我们这个俱舍论，也就是说是阿毗达摩论藏呢，如果像今年那样这个短暂的时间当中要全部学完的话，当然是有很大的困难。但今年呢，就是我们为了就是一方面就是大家的阿赖耶上面种下一个善根，另一方面呢，基本上是这个所谓的这个俱舍阿毗达摩的这个大概的内容呢，让大家明白。因此前一段时间呢，我想就是这次这个发行背诵的人呢，还算是比较满意。就是希望你们呢，不管是怎么样，就是还是最好那个提前背下去好一点，因为下面的内容呢就比较，就有时候比较简单，我可能每天都是诵5、6个颂词、10来个颂词都不知道。现在呢，就是就前面的时候呢，就是我就拖得比较这个，就是多，就是这样的话呢，希望你们背诵的时候不用这个一直等着我，就是今天只有一个颂词了，可以下面肯定马上完成，就是这个不要这样可能好一点，最好是能背诵呢，就是先这提前背诵。今天呢，我们就是讲这个什么叫做是这个对法论藏，或者呢就是说这个什么叫做阿毗达摩这个俱舍论，阿毗达摩俱舍就是这个意义呢，就是给大家这个宣讲。那么这个意义当中，实际上呢，就是所有的这个俱舍阿毗达摩的所有的内容呢，也已经这个阐述的明明白白。因此呢，我们下面就是从这个颂词上面就是简单的给大家这个指点，然后呢就是再继续讲那个卢特王波的讲义。今会随心为对法，为得必之，诸会论，对法质疑，那此中或此诸所故为藏。故为仓吧，应该仓那个仓库就是这样讲。他这里呢，
就是说什么叫做这个对法就是现在我们这个藏文里面呢，就是叫这个mun吧就也就是说这个对法就是对法的意思。对法的意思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前面就是讲了，就是阿毗达摩，就是对法，就是阿毗达摩。梵文当中呢，就是讲的这个阿毗达摩mun吧，好像基本上藏文和翻译就是相同一样的。然后这个汉语的对法呢，就是有点这个不相同。那么我们经常如果大陆里面的话呢，就是如果我们自己就是讲这个居士论的话呢，就是居士我昨天讲了，就是只有这个藏的意思，就没有其他的意思。所以呢，就是按真正的它的意思来讲的话呢，就是最好呢，就是说这个对法论、对法藏，就是对法藏的话呢，就是这个是比较适合的，就是对法藏，就是对法藏论呢，就是应该是这个它的完整的这个名字都已经这个说了，就是阿毗达摩居士论就是这样的。那么什么叫做这个对法呢？就是它这里这个对法呢，就是有生语对法和世俗对法，就是有两种。那么今会随行呢，就是生语对法就是它这里说今会随行为对法，这叫做这个生语对法。然后唯得必者助论会，就这叫做世俗对法。所以它这个世俗人生呢，它如果没有字识的话呢，就是恐怕它的这个意思是比较难以这个解释的。因为呢，它这里这个，比如说什么是这个生语对法、世俗对法，这些是在孙子里面就是不明显的，就不明显的。然后我们这个下面介绍来分的时候呢，就是可以这样说。那么这个对法呢，就是可以从它的分类方面来讲的话，就我这次呢，就是我像是我这个讲的这个反反复复的，因为我们这个呢，接下来过后也是没有这个辅导，没有辅导的话呢，就是我就这个反反复复的，就是该讲的呢，就是让大家这个明白，大家这个听的时候呢，就是应该认认真真的听。因为这个所谓的听法呢，就是并不是这个那么很容易，而且这个对法里面的有一些问题的话呢，也是比较这个细微，如果你没有注意的话呢，可能这个擦肩而过，就很容易就是忘失，就是因此呢，希望你们听的时候呢，就是也应该这个聚精会神、一心一意的专注，否则的话呢，就是恐怕这个我相信这个也比较难得机会吧，就是难得机会，就是在无波大论现在是真正那个就是将那个密法的一些那个结缘的这个上师也比较多，弟子也比较多，但是真正这个研究和学习无波大论的这样的这个学员和上师弟子都可能就是从汉语上呢这个学习这样的那就不是很多的，就是我自己认为呢，这次还是这个难得机会，因此希望大家呢在这个听法的过程当中呢，就是一定要这个认认真真的听，就是我呢在这里就是不怕这个重复，就是再三的就是给大家这个把这个尽量的把原来的那个释亲人士的原意，也就是说释亲人士的真正的他的这个文章的意义呢，我也是就是自己所懂到的这个道理呢，就是再三的就是给大家这个重复说明。本来像我那个自己讲的这个游戏呢，就是这次也是做一个讲解，但是呢，就是好像看了很多人呢也是喜欢这个求大法，就是整天都是那个就是对这个这样的这个对法论呢没有很大的这个信心一样，就是也许就是对将来也不一定有很大的这个利益，所以呢就是暂时也没有做什么这个准备。基本上也可以吧，就是罗头王多的这个讲义呢，不光不略，就是所有的这个居士论讲义当中呢，有些呢就是太广了，就是比如说那个有一个清庆，就是清庆的话呢，就是他的居士论里面最大的一个讲义，就是那个呢就是可能有60-70万字，那个特别这个广，然后那个有些呢就是太略了，就是太略的话呢，以前那个就是加工相改，就是他有一个这个略释，就是我也这个看过，但是这个呢就是特别略，就是太略的话呢，因为那个居士论的这个就是意思比较多，就是所以这个你一言两语呢就根本就是没办法这个全部这个涵盖，就是所以说呢就是有时候呢我像那个就是我们就是学习这个论点的话呢，就是还是这个最相合的了。因此在这里呢就是说这个今会就是今会随行为对法，就是这个是就是今会和随行呢就是指的是这个生语对法，然后是唯得必之助论
经会，就是这是为了就是获得就是前面的这个僧侣对法就这样的这个智慧和论点呢，就是叫做世俗对法。对法之意，就是对法之意呢，就是对法的意义呢，就是可以归纳在这个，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对法藏论当中，就是对法藏论当中，就是所有的这个对法的意义呢，可以这个全部就归纳呢，就是在这个俱舍论当中，就是这样说：或此住所归为藏，就是或者的话呢，就是它以它的这个处所，或者是它的这个来源呢，就是称之为是藏就是这个对法藏的这个原因呢，就是从两方面呢，就是可以这样吧，就是。就这样的，那么下面呢，就是我们这个说前面的这个经纬和这些呢，就是干脆我们下面这个在解释里面，就是给大家讲的话，可能比较清楚一点吧。为什么叫做是对法藏呢？就是为什么叫做是对法藏呢？就是同而言，对法分为僧侣对法与世俗对法两种就这个呢，大家都一定知道，就是什么叫做对法呢？其实这个所有的对法呢，下面有一个解释，就意思就是说我们这个阿毗达摩就是阿毗达摩，阿毗达摩呢就是有这个大乘阿毗达摩和小乘阿毗达摩，就是有两种。这个呢就是属于是这个小乘阿毗达摩，就是现在我们讲的这个俱舍论呢，它是这个属于这个小乘阿毗达摩。那么大乘阿毗达摩的话呢，就是那个迦维智上师，就是他做的那个阿毗达摩这个色计论，就是阿毗达摩这个色计论，就是这是那个以前唐僧呢，就是也翻译过，就是汉译，就是现在在这个韩文的大藏经当中也是有的。那么这次我们学的呢，就是这个小乘这个阿毗达摩。那么小乘阿毗达摩的话呢，就是它可以这个所有的这个阿毗达摩或者是这个对法藏呢，就是它的这个意义呢，就是分两方面，就是一个是僧侣这个对法，一个是世俗对法。第一个呢，我们讲那个僧侣对法，就是什么叫做这个僧侣对法呢？就是第一僧侣对法。僧侣对法呢，就是前面就是第一句里面就是指出的尽毁随性为对法，就是这一句话呢已经指出了这个僧侣对法。什么叫做僧侣对法呢？所谓的这个大家都知道，这个僧侣谛和世俗谛呢，从那个有部宗一直到这个经部宗、唯识宗、中观宗，就是在佛教的四大宗派当中的话呢，他们都有不同的这个僧侣的人设和世俗的人设。就这个呢，前一段时间我们那个就讲那个三界轮的时候，也是基本上是已经这个讲了。所以这个僧侣和世俗呢，就是虽然有很多不同的这个说法，但是在这里呢，就是根据这个有部宗的观点来这个宣说就是有部宗的这个僧侣谛和世俗谛，就这样的方式来这个宣说。这样的话呢，那么这里所有的僧侣这个僧侣俱舍，就是僧侣阿毗达摩是什么样呢？也就是说见道、修道以及这个无学道的无垢智慧，就是刚才净慧，就净慧是因为宋词里面就是无垢智慧是不好说，就是所以它这个净慧就是那么什么是僧侣对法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净慧和净慧的随性，这就是这个僧侣对法。那么净慧呢，就是这个是见道的这个智慧，然后修道的智慧和无学道的这个智慧，就是见道、修道、无学道的所有的这些智慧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净慧及净慧就净慧这个呢，就是大家都知道，凡是那个小乘当中的，就是从那个就是见道以上的这个这些僧在相续当中存在的清净的智慧呢，就称之为是这个就是这个呢，就是叫这个僧侣对法，就是僧侣对法。然后呢，基于就是随性分或者是那个所述的无蕴或者四蕴呢，也叫做是什么这个僧侣阿毗达摩就是僧侣阿毗达摩，就是刚才那个清净这个见道和修道、无学道的这个清净的智慧。还有呢，就是与他这个就是随性的是什么呢？就是随性的所有的这个无蕴和那个还有呢这个四蕴，就是无蕴和四蕴呢，就是所谓这个就是他的那个就是随性就是随性，就这些都是所有的这个僧侣阿毗达摩。那么前面这个修道和无学道和那个见道的这个智慧呢，就是大家都就是知道这个比较清楚，就是那么下面我们就是要说，就是讲这个它的这个速速，就是什么叫做速速？就刚才不是讲这个随性吗？什么叫做这个随性呢？所谓的随性呢，比如说我是这个见道菩萨，我这个见道菩萨的话呢，就是我见道菩萨是如果在这个色界或者是这个无色界色界当中的话呢，那么当时我获得的这个经历
就是获得的这种顿测。这个顿测和智慧呢，就是无二无别，也就是说是顿测和智慧呢，就是同一体的这种情况。这时候的有的这个无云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随性，就是随性，就是有时候呢，就是有，比如说无色界的话呢，就是它有这个色云，就是它那个色云呢，是没有的，就是这时候的这个色云和，然后呢，就是刚才以这个智慧无我的这种智慧，就清净的智慧嘛，清净的智慧无二无别的这种色云或者是无云呢，就称之为是这个色阿毗达摩，就是下面就是讲这个它的这个随性吧，就是接下来说明所属之道理，就是那么什么是这个所属之道理呢？无流界理无表色语，依靠精密陆地的属相性均是成主统治啊，就是成主统治。这一句话呢，就是希望大家详细的这个看就因为这个它这里呢就是无流的这个界理，就是无流界理的话呢大家都知道，就是无流界理呢，就是一般是这个见到以上的这个生者呢，就是他的这个相续当中所得到的这种戒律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无漏戒律。那么这个无漏戒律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个无表色啊，就是无表色，就是那么有不足呢，承认为是它是一种这个这样的戒律呢，就是一种这个色法，就是在自己的相续当中是存在的一种这个色法。那么以这个色法，就无表色的这个色法，无表色呢，我们这个下面还是讲，就是这个好像这个前面讲了没有呢？就是因为这个戒律的话呢，就是它这个外面的真正的形状啊、颜色都是没有的，但实际上呢，就是所有的这个戒律呢，就是在人的相续当中是有一种这个色法存在，就是那么这种这个色法呢，我们远期看的话呢，就是看不到；摸的话呢，摸不到。但实际上呢，就是通过那个上沙阿瑟呢，或者是自己禅定的这个功夫呢，就是才能在自己的相续当中获得了就是一种这个色法，就是这是那个有不总是这样承认的。然后有不总以上的像那个进步、随教进步和随教这个什么这个随教进步和随那个进步啊，就这些也是不承认，就是它的名词是承认的，但是实际上是以一种实质的问题呢，就是他们都不会这个承认的。然后这个类似宗啊、中观宗啊，他们也是不承认，就是它是一种实有的，但是有不宗呢，他承认是一种这个色法，就是那么以这个色法和依靠它的这个卢种这个境界，就是卢种境界呢，就是下面的已经讲了，就是第一那个一参呢，就是有3个境界，然后呢就是3参4参就是2参3参4参，就是这样呢，就是也叫做是卢种这个境界地。那么卢种境界地的也就是说这个它的这个无云就是它的这个无云，刚才不是有表色呢，就是无表色呢，就是一种这个色法嘛，戒律是一种是个色法，与这个色法呢，就是同体的，也就是说它这里呢就是称主统治。什么叫做称主统治呢？比如说获得人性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统主称治，就是不是那个称主统治。称主统治的话呢，就这个法产生的时候呢，就是同时产生；然后灭的时候呢，就是同时灭亡。就住的时候呢，它同时住着的。比如说我们获的话呢，就是那么获得这个产生呢，就是获得人性也同样这个产生的。然后这个获得灭的时候呢，获得那个就是人性呢，也同样这个同时灭到的。所以这个生住灭呢，就是同时的。那么同体法呢，就是叫做是那个就是称住这个就是称住什么那个称住统治，就是称住统治。称住统治呢，一般那个居士论当中的一种这个特殊的这个用语。然后我们这个小乘宗和一般的这个民言当中经常用这个，尤其是在英文当中经常用是这个法是什么这个就是统住称治就是什么这个称住统治，就是等等，就是这样。这个我们辩论的时候呢，就是经常用这些这个名词。所以它这里呢，就是意思是这个无理的戒律，它所依靠的什么呢？就是它所依靠的这个这个戒律的这个色相性色，就也就是说是这个无云的，就是这个无云呢，就无云的话呢，就是同时这个存在的，就是这个呢，就是也就是说是这个生理阿毗达摩。当然它的这个依靠方式的话呢，它这种这个戒律和它的依靠方式呢，就是并不是那个就像是下面有好像有这个解释吧，就像是那个就是早和这个依靠这个通盘一样的这样
的这个没有，所以呢就是并不是这样的这个关系。它的这个依靠的意思，因为依靠的方式呢就是有这个几种依靠，就是一种呢就是相续的依靠，就是相续的依靠呢就是第一二擦拉呢就是依靠就是第一擦拉而产生的，就是这是这个也是一种依靠方法，就是还有一种依靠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柱子呢就是放在或者是什么这个瓶子呢就是放在桌子上的话呢，就是这是也是这个人以所以的一种这个关系。还有呢就是通体，就是不是那个踏体的，就是通体的一种这个依靠，就是通体的依靠的话呢，比如说我获得了就是第一经历的这个相续当中的无有的这个戒律和，然后当时的这个它的数，就是它的数是什么呢？就是它当时那个就是说单词的话呢，就是它有一种这个干数，就是这个数和还有它的像的话呢，就是它就能辨别，它的这种辨别呢，就是并不是我们理解的这种辨别一样的，就是它的像呢，这样一像的时候呢，就马上这个入体呢，就是它这样的这种辨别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像。然后性的话呢，这个性呢，就是有那个就是这个相应性和非相应性，就是但是一般来说是那个色界当中的这些这个众生的话呢，就是它的这个相续当中的什么豆素呢，就这些都是这个不相应性这个产生的。那么这些呢，就是同一个同质的，就也就是说是这个刚才前面也讲了，就是那个成主同质的，就是成主同质的方式来这个存在，成主同质的方式的全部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圣意阿毗达摩啊，就是这个呢，大家还是应该好好的这个想一想，不懂的话呢，就是下来过后就是互相的应该这个问一问。这样呢，就是意思这些地方的话呢，还是我们就是很多人都分不清楚是什么叫做圣意阿毗达摩，什么叫做这个圣意阿毗达摩、世俗阿毗达摩。那么这个圣意对法的这个意义呢，应该懂到，就是第一个呢就是机会，第二个呢就是随性，就只有4个字。那么这个机会呢就比较好懂，就是刚才也讲了，就是凡是那个去见到这个修道和无修道的这个智慧呢，就是全部是这个清净智慧，这一点是好懂的。然后这个随性的话呢，就是刚才也讲了，就是所谓的这个无有戒律与它这个就是同体的，就是这样的这个相信是能就是无云呢，就是全部可以这样这个称为。然后这个无色界的时候呢，在这个无色界当中呢，就只有这个色云，就是没有这个无云。当然这个色云无光存在在那个瑞宝藏的里面呢，就是他说是那个这种这个色云的细的部分呢，就是应该是有的，就是它有，只不过是在具色论里面讲是这个有这个粗大的这种色云是没有的，就是这种说法也是有，但是在这里呢，就是真实这种色界的这种色云呢，就是不存在的，就是因此它这里呢，就是已经说了，就是说是这个所有基于的。生气的这个什么就是生气这个一体的本体，而并非是即造和这个一统也能以所以之一。还有前面就是对这个四音吧，就是对四音的话呢，就是应该这样来这个解释就这个呢就是叫做是这个生意对法，就是这个生意对法和私诉对法私诉这个对法之间的差别呢，就是一定要这个搞清楚。这是第一句话的意思就是今回随行为对法，就是为是这种即时的意思就是清净的智慧和随行呢就是这个对法，真的就是对法呢就是生意对法的意思，就是从此里面。然后下面讲那个唯德必之助慧论，就是讲那个这一句话呢，就是讲了这个世俗对法就是世俗对法。第二，世俗对法为了获得生意对法，存在于具入定一切行者所属中的具生智慧以及闻思修所生的三慧，一切有入智慧就是这里面呢就说的非常这个明白，就是什么叫做这个生意智慧呢？生意这个对法呢，就前面已经讲了，就是这个清净的智慧和随行呢，就是生意对法。下面讲什么叫做是这个世俗对法呢？所有的这个世俗对法呢，为了就是获得这个生意的对法，然后呢，就是在自己呢就是屈辱，就是这个就屈辱呢，就是刚才那个因地，就是刚才那个生意对法的这个道路，或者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它所产生的具生智慧和闻思修行的这智慧，那么这个闻思修行的这三大智慧和具生的智慧的一切应有智慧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世俗对话。意思就是这么说呢，
他那个知识里面呢，就是为了获得无有智慧，而这个什么就是升起的这种智慧呢，就是称之为是世俗对法，就是这个我们知识现在的时候，我看很多人都已经这个发了，就是发了以后呢，就是希望你们还是每天都是最起码也是把基本上的这个道理呢，还是这个知识呢，就是实际人士的这个原文。我想呢，这个唐僧呢，就是以这个汉语只不过稍微不一样，但是我们很多人呢，就是平时这个。就自己认为是自己还是挺有智慧的，因此看这个字词呢，就是最好是不要这个头晕嘛，就是最好呢就是不要这个就是这个就是我们有些人这个坐车的时候呢，就是马上那个相图就是有一点的晕头转向的感觉，就是但这样我相信不会，很多人呢就是看了以后应该会这个清楚的，就是前面的这个部分呢，每天所讲的道理呢，就是希望你们不仅仅是我是口头上这样的话呢，就是不一定就是有很深的，就是你们呢最好是实际人士的秘义呢，就是从他的知识当中这个挖出来啊，就这一点呢就是很重要的。那么刚才知识迷人呢，就是这样讲的，就是为了这个获得无有智慧，就是我们又看上面应该是这样这个写的。那么这个意思是什么呢？就是后来就是有一个叫做是那个满增上师，就是满增论师吧，就是满增论师呢，释迦牟尼佛呢，他这个大概1000年的时候出世的一位巨兽论师，就是所以在这个一般这个藏传佛教的很多的这种巨兽的观点的话呢，就是依靠那个扎西，就是依靠扎西和满增，就是还有安徽就吧，就是这个三大论师的这个观点来解释。这三大论师呢，全都是这个印度的论师。那么他们呢，就是也这个写了很多巨兽论的这个注释啊，就是每个人都写过巨兽。我们刚才那个南增这个论师是他是怎么讲的呢？就是为了获得那个就是生意对法，就是为了这个获得生意对法呢，就是在那个趋于这个或者是这个研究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在自己相续当中产生的这个具身智慧和文思修的智慧。那么这个智慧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就是世俗对法。为什么叫世俗对法呢？因为这个过呢就是生意对法，生意对法的过的名字呢，就是取了这个印，就是也就是说我们那个学中观的时候也是有这个道中观和过中观和这个就是即道过中观吧，就是也有这样，还有这个论中观，就是还有这个论中观，就是般若的时候也是这个文字般若啊，什么这个实相般若啊，就意义般若啊等等，就是有很多。但是这个时候呢，我们知道是真正的般若是什么呢？就是真正的这个般若呢，就是过般若，就是这一点。但是呢，我们这个文般若和那个文字般若的话呢，就是现象的，不是真正的这个般若。它这里也是这样的，为了获得这个生意的对法，然后呢，就是自己的这个相续当中产生的具身智慧和文智慧和思智慧和所智慧修智慧，就是这个四个智慧呢，就称之为是世俗这个对法就是世俗对法。所以他这里呢已经讲了，就是这个存在于屈辱之因就指引一切行者所属的，就是因为这个文思修行的这些智慧呢，就是全部是我们这个心所属的一种这个智慧，心所属的这个具身智慧。什么是具身智慧呢？就是今天当中根本没有依靠这个文思修行，就是但是他自己这个就是生来的时候呢，就是对具色有信心呢，具色呢稍微就是看一看就马上会动的，就这叫做是这个具身智慧。然后这个文智慧的话呢，一般那个我看无色界的话呢，就是没有这个文所智慧，就是因为无色界呢，就是它这个语言和就是互相那个沟通的这种这个语言文字呢，就是不存在的，就是那么色界和语界呢，就是都有这个文智慧，就是文所智慧。然后这个思所智慧的话呢，就是唯一的这个什么？就是语界就是语界只有这个语界有，然后那个就是语界色界的话呢就是没有的。色界的话呢，就是因为这个思维的话呢，我们要想这个道理。色界的话呢，一想这个道理的时候呢，就是他的心非常细微，马上那个入定嘛，就是所以这个下面句式们当中的是要这个讲的，就是所以这个前面还要这个讲。然后那个修所智慧的话呢，那么只有那个就是
上二界吧，就是他那个真正的这个修所智慧的话呢，我们这个现在欲界自体呢是没有的，但是欲界人的相续当中的话呢，修所智慧是可以这个产生的。他真正的这个修所智慧呢，一般来说是这个上面的这个等次，就是这样的这种等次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欲界的心呢，就是特别这个粗大，就是如果我们没有成就商界、色界和无色界的心的话呢，就是现在的我们相续当中是不能这个生起来的。因此说呢，他这里的这个刚才前面已经讲了，就是为了获得这个生与对法，然后呢，就是他这个所属的心的具增智慧和还有文智慧、思智慧、修智慧吧，就是所产生的这个一切这个有漏智慧呢，这些都是有漏智慧。刚才那个讲到和这些呢，就是这个应该是这个无漏智慧，就是所以无漏戒律就是同体的这种这个无漏智慧。这是那个刚才讲的呢，就是为的必之诸慧，就是慧字里面就是已经包括了，就是慧字里面呢，具身智慧和文思修作的智慧，就是这些智慧已经包括了。然后还包括有关生与世俗对法内容的七部论章等所有的论点，就是有关这个句式论的这个，不管是这个宣讲生与这个句式、生与这个对法，或者是这个世俗对法的，凡是宣讲那个生与和世俗对法的所有的这些这个比如说这个前面讲的这个对法七论吧，就是对法七论呢，实际上是这个目犍连做的、舍利子做的，还有这个十有阿罗汉做的，这些。对，是全部是阿罗汉这个做的，就是前面我们做前天就是有个注释吧，就是那些七部论点的话呢，就是全部是这个阿罗汉做的。这里面其中好像一个没有译，就是其他的就全部是唐僧已经这个翻译成这个汉文的也有，藏文当中也是基本上这个这七论的话呢，就是我看好像有一部分就是应该有的。还有呢就是我们前面讲的这个500阿罗汉所造的这个毗婆沙论吧，就是毗婆沙论呢就是全部包括在这个论当中，就是论和智慧呢，就是称之为是世俗智慧就世俗这个对法。所以这个呢，什么叫做这个生与对法呢？就是前面已经讲了。什么叫做这个世俗对法呢？所有的世俗对法就是为了获得这个生与阿毗达摩，然后呢，就是在自己相续当中产生的这个四大智慧，或者呢，就是使能自己的相续当中产生四大智慧的什么，就是这个论点就是所有的这些论点，就是居士论也可以包括，还有呢就是居士这个对法七论也可以包括，或者呢就是毗婆这个沙论也可以包括，或者呢就是在其他的这个隐藏，就是有很多这个大的这个所宣说的这些居士论点呢，就全部包括在刚才这个论里面，就是那么这个论呢就是叫做是世俗论就是也就是叫做是世俗对法就是世俗对法。所以这以上呢给大家已经讲了就是所谓的这个生与对法和世俗对法吧，就是生与对法和世俗对法的这个分类，然后他们之间的差别然后我们呢就是要这个真正这个修学的这些目的呢，就已经基本上已经讲了。此等有漏智慧称为生与对法无漏智慧之因的道理，就是那么这些这个无漏智慧什么就是这些这个有漏智慧呢，就是称为这个生与对法无漏智慧的一个因就是因。那么这个道理呢，也就是说依靠具身智慧而获得闻所生慧，由闻所生慧获得思所生慧。然后从思所生慧获得了这个修所生慧就是修所生慧，这个闻思修行的智慧呢就是前作为因，后呢就是作为果，就是这样。通过修所智慧呢，可生起无漏的智慧。意思就是说呢，就是我们不是为了就是获得那个这个生与对法吧，就是生与对法的话呢，先那个上师面前问，然后升起闻所智慧的时候呢，就是再开始这个思维，思所智慧升起来的时候呢，就开始修所智慧升起来的时候呢，才能得到就是获得这个就是也就是说见到吧，就是获得这个见到，获得见到以后的话呢，在自己的相续当中真正升起来这个无漏的这个对法就是无漏对法也可以说这时候呢，就无漏的这种智慧，就是这个可以升起来的。
这个道理呢，就是应该大概这样讲。下面呢，就是说这个属于这个道理呢，还是这个很重要的。我们现在这个文字呢，就是应该这个有需要这个光文博学，尤其是你要这个探讨一些问题啊，就这个过程当中，这些问题呢，就是大家还是应该这个互相这个探讨，就是你的理解和别的理解，让知识里面的观点和罗德荣的这个观点。现在我们这个虽然有一些法师的这个教义，但是他们的这个教义呢，基本上是那个知识这个基本上相同的，但是这个特别固，就是好像那个他们的这个翻译的话呢，我以前也是看过，就是他用的也是汤森的那个宋词，宋词是我们这个知识里面的现在的这个汤森的宋词。那么现在这个汤森翻译的这个宋词呢，从意义上来讲是非常好，就是基本上是我以前看过的一些法宗法师啊，汤森他们的这个翻译的话呢，确实是还是这个很这个值得赞同的。但是呢，当时的这个语言的这个用法和可能有些表达的方式不同，就是表达方式不同的缘故呢，现在我们读起来的话呢，就是可能不是那个那么这个很方便，就是这个呢，就是你们可以这个我翻译的和那个汤森翻译的这个宋词呢，就是意思我觉得是好像一个字也是就是没有差，就是就讲的这个非常好。我原来呢就是像是那个汤森呢是真正到底的这个大意思，它的这个文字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背诵的话呢，应该有不同的这个价值，应该背诵这个，而且是下面大多数都是5个字，就是5个字的话呢，背起来也是比较简单。但后来看呢，好像那个解释的时候也是依靠那个汤森的这个注释来解释的话呢，恐怕这个表达的时候也是非常这个困难的。就是以前那个法宗法师的翻译方式也是比较这个固，应该与现在的这种方式来这个翻译的话呢，可能稍微这个好懂一点，就是所以呢，我想是我这个写的这个呢，就是反复的这个语言，就是肯定是没有这个价值，就是读起来也是只不过是可能为了便于你们这个理解而已，就是读起来的话呢，就是我相信那个汤森的这个翻译呢，就是这个你们不信的话呢，每一个字的看呢，就是刚才我们这个机会随性为对法，就是那么机会随性为对法的话呢，就是别人是怎么这个表达的，但实际上呢，就这个没有什么很大的差别。现在呢，就是有一些地方是有一些这个差别，但是这次呢，就是为了就是大家这个一懂，如果太难懂的话呢，恐怕有点困难。但是你们呢，就是也不要这个轻视。以后我们如果在这个别的地方呀，这个讲句式论的时候呢，还是用那个汤森的这个宋词，就是汤森的宋词来讲的话呢，我觉得这个好一点。你只要把这个宋词的内容这个已经明白的话呢，然后就是宋词是哪一个宋词都用的话呢，就是可能好一点。尤其是一些现在的一些那个这个佛学院的一些这个道场里面，就是如果用我的这个译文这个讲的话呢，他们的可能不会承认的，这是藏传佛教的，就是但是你用这个汤森的这种这个翻译的宋词要讲的话呢，就是我觉得很多人可能会接受的。那这个过程当中呢，我看看这个别人就是让这个解释的清楚没有，就是真正这个句式论的，我有时候呢也许可能自己升起一种傲慢心吧，就是好像以前虽然是很多人就是说是讲句子，但是真正的句式论的这个本意呢，就是到目前为止有多少个人这个碰到，就是到底他们在那个我去年在有些这个地方吧，就是大城市里面的有些说是讲句式论，已经讲了2-3遍的有些一些这个法师吧，就是法师以给他这个教堂和辩论的时候呢，就是好像感觉上就是特别失望，就是好像那个据说呢已经2-3遍讲的话呢，就是到底讲了什么，就是基本上是这个实际人士的这个第一句和呢下面的那个就是解释论语的这两个字的这两个生字的意思都是搞不懂的话呢，那不要说是下面更深的这些内容的话呢，可能很困难的，就是因此还是有时候呢我们这个没有这个探讨，没有背诵，没有这个精进的这种这个研究的话呢，就是仅仅是依靠自己糊里糊涂的这种智慧来解释论语呢，恐怕有点困难。就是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就是大家还是应该头脑清醒一点。如果打瞌睡的话呢，就是旁边的这个棍棒呢，就是打一打自己也是值得的。为什么说称为对法呢？就是为什么说我们这个前面讲的不是对法藏呢？就是对法藏为什么是这样这个称为是对法呢？不是不是这个不是本身的这个体现，就是故为法，就是这个法的意思呢，我前一段时间也讲了，就是穷西下浪当的命的当以及这个法的话呢，就是什么这个它有含义非常就是广的，就是有10种这个含义，什么这个道啊，就是然
然后这个所知啊、涅槃啊，就是心经啊等等，就是有这个10种这个意思。那么10种意思当中，它这里的话呢，就是不涉及就是本身的体相啊，就是不涉及本身的体相啊，就是这个意思。然后这个什么叫做是对呢？就是对呢，也就是说能对显生于法涅槃故称为，就是意思就是说是既不涉及自己的这个本相，然后呢，同时呢，就是能这个现前就是真正的这个诸法的这种涅槃的本性，就是所有的这个涅槃呢，也就是说是这个诸法的这个法性。如果是我们这个大乘的这种对法的话呢，所有的这个大乘对法呢，也就是说是任何一个法呢，就是它的本来的这个真相呢，真正就是它就是我们这个通达，就是这叫做是这个对法，就是对法呢，就是对就是对现，就是现前就是通达的意思。然后法呢，就是不涉及本性的这种这个色相的，也就是说是玩法的这个事项，就是那么它的事项呢，我们通过就是一种这个方式呢，就是完全就是通达，就是这叫做是这个对法，就是所以我们这个某方面的现在那个居士论的这个注释吧，就是注释的后面呢，就是说的这个所有的这个居士论呢，就是它这个广大的这个学制，就是17人士呢，就是用这个广大的这个学问呢，就是通过这个简练易懂的语言来就是说明的。还有那个就是刚才我们说是这个满真吧，就是满是这个饱满的满，就是真呢就是真上的真。满真论师的话呢，就是他也这个说了，就是在这个居士论当中呢，就是所有的这个对法方面的这个法藏呢，就是全部具足，就是全部就是他这个讲也不光不略的方式呢，就是实际呢是像这个所有的这个对法方面的这个问题呢，全部包括在这个全部呢就是召集在这个论当中，因此这个论呢就是相当重要。所以我们这个什么叫做这个对法论，就是对法论呢阿毗达摩吧，就是我们阿毗达摩呢，就是意思就是说是这个对法论，就是对法的意思。既然说对法藏论次炫所次相所，那么这里的这个藏呢，就是有什么这个有何解释呢？下面就是说，因为就是我们不是这个前面就是对法藏论次炫所嘛，那么这里的这个藏就是藏呢，就是我们那天也讲了，翻译当中句式。现在我们真正的这个句式论的话呢，就实际上是藏论的意思，就是句式是翻译吧，就是翻译。但是我那天像是改的话呢，最好的那个它的名字呢，就是叫做是对法藏论就是对法藏论的话呢，就是最好不过的名词，就是藏论当中也是求门板做，就是这样的话是这几个字呢，就是非常这个想法因为但是我后来像是因为这个现在汉传佛法当中呢，已经成了这个习惯性的就是句式论。然后所有的历史资料当中呢，比如说我们就会看到这个所有的这个翻译当中的话呢，这个藏传佛教当中有一个大论，就是第一个是句式论。这样呢，其实这个呢就是应该是这个或者是对法藏论，或者是那个对法论，就是应该这样这个写。但是现在已经成了这个普遍的。本来我们现在所有的这个恢复的话呢，就是这种名词是不知道什么时候那个翻起的。真正的这个恢复的意思呢，就是花生的意思，就是藏文当中是。但是现在人们已经这个成了这个习惯了，习惯的话呢，就是改的话也有点困难，所以考虑了很长时间，最后呢，就是还是用那个句式论，就是按理来说的话呢，真正它的这个名字呢，就是叫做是对法藏论，就是对法藏论的话呢，就是最好不过的。那么这里的藏也就是藏吧，就是这个藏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下面就是解释。因为这部论点的内容，就是什么这个容不是内容，容了对法七部所有的正规的这个内容就是正规的内容。这个这是里面也讲了，就是这部论当中呢，就是所有的这个七部论的最正规的东西呢，就是在这里面就是最正规的，比如说这个刚才七部对法论还有那个毗婆萨论还有那个其他的这个一些这个有关佛经当中的这方面的这个内容呢，全部最正规的内容呢，就是全部包括在这里面。然后他这里就用一个比喻，比如装剑的这个桥叫做是那个剑桥，就是这个呢大家都知道，就是我们那个装那个剑的那个桥，就是称之为是那个桥，就是赤桥。
剑桥吧，就是剑桥，因为装了这剑呢可以这个装进这个桥当中。同样的道理，我们这个句式论的内容呢，就是可以包括在这个七步论当中，就是保存珍宝的这个地方呢，就是称之为是宝藏啊，就是宝藏，就是这也是可以，就是我们这个有很多这个麻辣酸糊等等，就是装的那个仓库呢，就是叫做是宝藏，就是这个是翻过来这个意思比较好懂，就是为什么叫做是这个句式论藏，就是为什么叫做句式呢？句式就是藏的意思，藏呢就是因为所有的珍宝呢，就是装的地方呢，就是叫做是宝藏，就是我们这样说的话是可以。但反过来的时候，下面这个呢，就是可能比较难解释，或者说因为对法七步论称为对法藏，它是次论的来源或著作，所以称为藏比如说因剑从哪里出的，所以呢就是剑也叫做是这个剑桥，就这个问题呢，我再给你们讲一下，可能就是比较难懂一点。意思就是说是这样的，因为那个对法七步呢，就是称为是这个对法藏啊，就是就是它有两种解释吧，就是一种呢，就是我们这个句式论的内容呢，就是全部是从那个就是对法七论当中这个出现的，因此呢，就是叫这个宝藏，就是这个是可以，就是前面那个道理是好懂的，或者说因为对法七步为这个对法藏，就是刚才这个对法七步呢，就是对法藏，就是对法藏，它是次论的来源，就是刚才这个对法七步呢，就是我们这个句式论的来源，或者呢就是我们这个句式论的这个处所，就是所以呢就是称为藏就这个呢有一个叫做是斯德班钦，就是斯德班钦呢也非常了不起的，他有那个字式的一个教义，就是我们这个现在的这个字式的教义，他那个斯德班钦的话呢，就是他是在这个翻译就是特别精通的，就是他是这样说的，他说是那个昨天我们不是那个翻译的时候有一个国海阿毗达摩国海呀，就是他那个国海呢，就是印度翻译当中是道桥的意思，就是刀子那个装的那个道桥的意思。然后那个刀子这个装的道桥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个道桥呢，就是可以这个装刀子，就是然后刀子呢就是从刀桥当中也是可以这个取出来，就是实际上呢就是刀子呢就是可以在这个在这个刀桥的这个范围当中，就是范围当中，所以它这里的这个藏呢就是藏的话呢，就是它这里这个藏字和这个所藏就是有两个，就是藏字的话呢，就是这个是这个句式论，就是句式论。然后这个所藏的话呢，就是它的来源，就是刚才那个这个对法七步的话呢，就是它的这个来源，所以从这个来源方面呢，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他自己的是不是藏，但是呢，就是我们不是可以这样说吧，就是比如说这个北京人的话呢，就是北京是这个地方，就是它的这个来源。然后呢，北京人的话呢，就是这个人呢，就是这个来自就是北京者，就是北京的这个人呢，就是所以呢，他这里就是用北京的这个地名呢，就是取的是这个北京人，就是所以这个人上面就是应该是这样的，就是所以他这里的这个来源呢，就是他的这个来源呢，是这个七轮这个宝藏嘛，就是七轮宝藏的名字呢，就是现在我们这个句式论，其实这个句式论呢，就是从宝藏当中这个出来的，就是宝藏当中出来的话呢。那么它可不可以叫那个藏呢？就是它不是这个所藏，就是它这个叫做是藏字，就是所以藏字的原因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句式论，就是这句式论的原因呢，第二个原因呢，就是大家应该这样明白，例如就是剑呢，就是从这个哪里出的呢？就是剑是从当然是这个从剑桥里面这个出来的，所以这个所以这个剑也叫做是那个就是剑桥，就是但这个我们当地一般那个普遍的这个华语当中呢，没有这种这个说法，就是那么这个我看就是剑呢，就是叫那个剑桥，就是这样的这个说法呢，就是没有的。比如说道字呢，就是叫这个道桥，就是这样这个说法没有。一说道桥的话呢，肯定是它的这个来源呢，就是这种这个说法的是现在我们这个普遍当中是没有的。但是斯德班钦呢，他这个用翻译呢，就是这样说的时候呢，
他说是那个就是这个剑鞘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个剑的来源，最后呢就是剑的这个就是它这个装的那个经入的地方，就是所以呢就是它可以叫做是那个就是剑鞘，就是所以它但是可能是印度人呢就是按照那个国海的这个翻译的话呢，就是这个剑呢就是也可以叫做是剑鞘，就是从这个翻译来讲的话呢，可能是有这样的，其他地方呢这个都是不是很明确的，就是字式当中也是没有，但是那个就是四德班心呢，它的居士论的讲义当中的话是有的，这个四德班心的讲义呢就是特别高，可能是有有多少页啊，就是反正我那个有一本。所以这个大概的这个意思呢，就是应该这样这个理解。所以这些问题呢，就是还是希望好好的看一下，不看可能不懂，就是有些这个比喻啊，就是互相的还是探讨一下，思维一下。不然我们这个学完这个半天，就是结果那个生理对话和世俗对话的这个之间的差别也是分得清楚。什么叫做句式论，就是什么叫做对法藏的话呢，这个也不懂的话呢，那可能有点就是麻烦，就是只不过早上这样的话呢，干脆晚上就是不听课了，就是睡了就可以，睡也睡不着，然后听不懂，那这样的话是没有多大的这个意思，就是如果没有这个听懂，也是还是睡得很香，这也是值得的。所以呢，我想还是那个大家在这个既然听了以后呢，就是再三的这个考虑，有些呢就是可能以前没有这个文思过，就一讲到这个文思这方面的话呢，就是可能有点这个像那个坐直升飞机的，就是就今天都是看到很多直升飞机，我想是我们是不是很多人呢就是坐在那里面有点担心，但我也不会吧，就是很多人应该就是对这个居士论还是有信心的。今天呢就是讲到这里。Sonandai Tansa Thobaya Tonani Dejana Pasi Jirgana Jirano Chupai Chupun Sonen Dradasya Bandharangara Badna Sadardam Bandharangara Badna Sadardam Bandharangara Badna Sadardam Om Rabaza Nadi, Om Rabaza Nadi, Om Rabaza Nadi, Om Rabaza Nadi.